观众，我是黄明明，欢迎收看今天6月8号公视晚间新闻。跆拳道国手杨淑君在去年广州亚运因为电子袜争议被判失格，为了帮他讨回公道，政府力挺杨淑君告上国际仲裁庭，预定8月就要召开听证会。但是新上任的跆拳协会理事长许安静对这件事的处理方法有不同的态度，他认为按照目前的证据来看，对台湾未必有利。而这起事件如果我方有错，就应该要撤告，免得影响到其他选手以后参加比赛的权益。不过体委会仍然坚持，除非发现具体的新事证，否则不会撤告。因为电子袜事件让跆拳道国手杨淑君在广州亚运被判失格，引发国内民情激愤。为了争回公道，体委会和杨淑君一状告上国际运动仲裁庭，预计今年的8月9号跟10号两天就要召开听证会。不过新上任的台协理事长许安静却说，如果我们有错就应该撤告，因为根据台协得到的资讯，在亚运前的领队会议，世台盟对于电子贴片的规定就有做过简报说明，如果坚持提告，对于我方可能不利。选手绝对是无辜的，因为电子袜，他这个袜电子袜也不是他自己去买的，现在是整个协会跟代表队拿给他穿的，选手都在不知情的状况之下，他穿了这个比赛的那个的这个电子袜，那今天演变成是他变成是他个人要去承担那么重的一个责任。台协的考量就是不希望整体事件影响到选手参加奥运的权益，而体委会则表示，世台盟掌握的证据和我国有落差，也质疑世台盟提出的简报真实性，因此如果没有新事证发生，体委会绝不轻易撤告。对运动有运动的一个专业，但是对于全国民众所关心的一个议题里面，我们不能只考虑到运动的专业的部分，那我们也必须考虑到说我们的正义在哪里，那我们选手的这个清白尊严在哪里。为了顾及选手清白和民意，体委会坚持继续仲裁程序。而杨淑君正在为了6月底在亚瑟拜然举办的奥运资格赛，目前正在左训中心集训。由于他才是国际仲裁的提告人，因此未来该如何因应将是重要关键。记者综合报道。撤不撤告为什么这么重要呢？是因为一旦我国在国际仲裁庭败下阵来，世台盟有可能对台湾停权，到时候所有的跆拳道选手都不能参加明年的伦敦奥运。而情势走到这个地步，先前曾经表示绝对不能妥协的行政院长吴敦义今天语气缓和地说尊重杨淑君的决定，但是曾经担任过体委会主委的立法委员赵丽云直言，不能把这个大包袱都丢给杨淑君一个人扛，如果证据证明我方人员的确有错，体委会就应该赶快负起责任。广州亚运上，我跆拳好手杨淑君被判失格，画面传回国内，引起全国民众愤慨。总统马英九、行政院长吴敦义都亲自站上第一线，誓言要讨回公道。我们全民都无法接受，所以我们政府会全力的支持体委会，支持我们的选手，去争取公道。那这种委屈怎么能吞得下去？我们一定据理力争，绝不妥协。政府表明了会当杨淑君的后盾，绝不妥协。只是半年过去了，现在传出台协新任理事长许安静认为仲裁结果可能对我方不利，有意要撤回。吴敦义态度也转趋保守，表示要尊重杨淑君的决定。毕竟他国际的体坛有国际体坛的规矩，他也有调查，也有做出裁决的。不过前跆拳国手的立委黄志雄则表示，是否撤告要评估，不能把压力都在杨淑君身上。而前体委会主委的立委赵丽云更直言，如果许安静从世台盟取得的证据可以证明我方自己也有错，体委会就该道歉撤告，并且惩处相关人员。不管是奥会人员或者是其他的三位跆拳道有关的人员跟翻译人员，你们既然花了国家的公堂钱去开会，你有没有失职？如果有失职，一定要严加惩处。你逼着杨淑君说面子很重要，你不准撤告，这什么态度？把一个大的包袱丢给一个小孩子，这是不道德的。要替杨淑君讨回公道，可能的代价是让跆拳项目被踢出明年奥运的参赛权。立委认为，如果我方真的有所理亏，那么尽早撤告才是符合对选手及中华台协最大利益的做法。记者台北综合报道。好，接下来要告诉您，北北基联测的申请入学今天放榜，建中的最低录取分数要404分，北一女402分，而因为同分的人数实在太多，比到最后顺位的国文科还分不出高下，北一女只好多录取了2个人，可见竞争有多激烈。
首次自办机测的北北机联测，今年入学管道也跟以往不同。联测成绩第一阶段的申请入学中午放榜，建中录取最低原始总分要404分，特别条件加分后要406分，同分竞争排序相当激烈。有7位因为同分比序到国文，那他就输给其他124位同学。校长说，今年首度采计围棋比赛加分，这一次录取的学生中就有一位职业棋士，在加分后成为建中的学生。而北一女中最低录取分数则是402分，加分后要403分，今年还超额录取了2人。403分的同学非常的多，那我们选择的顺序有6个，第一个就是他的原始总分，第二个是作文分数，第三个就是数学，再来英文，再国文，我们就用6个去比序。结果我们比序了以后发现啊，同学分数通通都一样，最后我们不得已就只好多录取了2个同学。今年北北机联测虽然难度外界认为较高，但台北市的明星高中高分群排序依旧激烈，有志成为新北一中的板桥高中，今年男生录取分数389分，女生是387分，比去年下滑了4分左右。第二阶段的登记分发在6月17号会放榜，最后各校约只留了1成的名额提供给第二次全国机测的考生来竞争。新测中心认为，除非是北北机联测严重失常，否则不建议考生再拼二次机测。记者陈淑君、彭耀祖台北报道。